这才是让人羡慕的生活。小美为了远离城市的喧嚣，独自一人来到山里露营，不畏风雨险阻，追求心中的诗和远方。当雨季来临，小美再次开车离开了家。外面阴雨连连，小美一路向前，沿着盘山道缓缓行驶，终于在一片开阔地停下。此时外面的雨已经停了，但是天空依然阴得厉害，这也说明大雨快要来了。所以小美不敢过多耽搁，简单休息一下便开始搭建帐篷。她要赶在大雨之前先把帐篷搭建好，否则等大雨开始，搭建起来就要费力很多。帐篷的搭建对于小美来说已经是熟门熟路，再加上天公作美，干起活来自然轻松许多。对于这种简易帐篷，只要支撑起龙骨，再将篷布进行连接就容易得多了。因为是简易帐篷，所以底部的钢钉必须固定结实，否则山里的大风很可能把帐篷连根拔起。为了更好的采光和欣赏山里的美景，小美把帐篷内的遮光布全部换成了透明的。随着一块块遮阳布被收起，帐篷内的视线也瞬间变得亮堂许多。老天并没有留给小美太长的时间，将遮阳布全部整理好，外面的雨也开始下了起来。幸运的是，小美已经搭建好了帐篷，剩下的就是搬运和整理露营的装备了。当把所有的露营装备全部搬进帐篷，小美也被淋成了落汤鸡。不过好在是夏天，不用担心着凉生病，反而给这燥热的身体降了温。接下来就是整理装备了，因为露营的需要，小美的大部分装备都是可拆卸的，所以要把这些装备全部组装起来，还是要费一些功夫的。再加上帐篷内燥热，所以干起活来自然就慢了许多。不过好在小美轻车熟路，不大一会就将东西收拾得七七八八了。虽然天还没黑，但山里蚊虫很多，白天也不例外，所以小美早早的便点起了蚊香。油灯也要提前加好燃料，提前准备才不会手忙脚乱。
把东西收拾好，小美也感觉身体有些疲惫，于是她决定先休息一会。转眼间2个小时过去了，小美的精力也得到了恢复，于是她决定趁着天还没黑，出去四处看看。山里的环境完全隔绝了城市的侵染，四周除了水声就是鸟鸣，再加上大雨的洗礼，山里的空气格外清新。沿着山路走走停停，欣赏着山中美景，这让小美的心情格外舒适。直到外面雨声再起，小美才依依不舍地回到了自己的帐篷。此时外面的天已经暗了许多，帐篷内光线也变得昏暗，所以小美打开了帐篷里面的灯。雨是大自然的恩赐，雨声是大自然的音符，它不仅能陶冶人的情操，而且可以净化人的心灵。躺在床上听着外面雨打帐篷的声音，让小美感觉到前所未有的满足感。转眼之间便到了晚餐的时间，今天小美为自己准备的是牛肉紫菜汤和烤鱼饭。即使是在外漂泊，也不能委屈了自己的肚子，是小美一贯的信条。野外做饭讲究一个简单便捷，小美也不例外。她的食物大部分都是处理好的包装食品，只需要进行简单的处理，然后加热就可以。这样既利于携带，也省去了野外处理食物的麻烦，是很多露营人的标配。随着烤鱼出锅，小美的大餐也正式开始了。伴随着外面的雨声，小美开始了干饭时间。等小美干饭结束，外面的雨却没有结束，反而越下越大。大雨伴随着雷电疯狂袭来，让外面的森林显得有些恐怖。但小美却丝毫不慌，因为这对于她来说都是家常便饭。常年的野外漂泊练就了她坚毅的性格。饭后咖啡对于小美来说必不可少。自从几年前第一次接触咖啡，每次饭后给自己泡一杯咖啡，已经成为了她的习惯。一天不喝就浑身难受，尤其是在这样的雨天，喝上一杯温暖的咖啡，更是让她感觉身心舒爽。你以为今天的露营就这样结束了吗？如果你这样想，那你就想错了。作为一个十足吃货，怎么能少了夜宵呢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，这才是小美的基本操作。俗话说饺子就酒越喝越有，饺子配啤酒越喝越上头。吃完宵夜，你以为就结束了吗？当然不是，看电影又怎么能少得了零食呢？如果说什么和电影最配，那一定是爆米花。
啥意思呀？看完电影，你以为就结束了吗？是的，它确实是要结束了。不过睡觉之前还要给自己贴上一个美容面膜，毕竟爱美之心，人皆有之。按照小美的说法，帐篷在哪里，家就在哪里，面膜就在哪里。伴随着雨声，小美慢慢进入了梦乡。